快醒醒！喂！哎呀，你可算醒了，担心死我了。我也不知道，一睁眼就在这里了，头也晕乎乎的。看周围这景色，怎么办？我们该不是被抓到了什么奇怪的地方，再也回不去了吧？你说的对，就当是一场新的冒险吧。还好醒来的时候有你在身边，要是我一个人的话，早就慌得躲进树洞里发抖了。先顺着路走吧，说不定能遇上什么。说起来，你觉不觉得刚才路上有些植物好特别呀？简直像纸做的一样。哦，还有那边，你看，那两只青蛙好像也是纸折出来的。哇！看在荷叶的份上，不会连怎么跳过来都忘了吧？我没忘，爆竹，我只是不确定自己记得对不对。哇，得了吧，再这么下去，别说记谱了，我看你连怎么唱歌都要忘了。你总记得大家为什么叫你西泉吧？是因为我嗓音好听，我记得。但这名字如今听上去像个笑话。好听的像清晨滴入泉水的露珠，记得就给我振作点，跳过来。再不记，你用那卷魔线都行，我不会笑你的。哎，魔线你总记得怎么用吧？很多事我还是记得的，爆竹。我记得你叫这名字就是因为你的暴脾气，现在帮我个忙，安静点。我这就过来。你也看到了吧？这不是我的幻觉吧？事情变得越来越想不通了。不管了，我们还是先追上去吧。那两只，纸蛙看起来也不坏，找他们问路应该不成问题。一点把戏。这跳的也太快了吧！不愧是青蛙，我都没看清他们最后跳去了哪里。请问，二位难道是从那边的预言之崖过来的吗？胖胖鼠说话了。胖？你说谁是胖胖鼠？老夫我不过是身上的纸厚了一点而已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杏仁，是这座赐福森林的长老，正于此处等待预言中的勇者。旅行者，要不你掐掐我脸？我觉得自己一定是还没醒过来。需要老夫帮忙掐吗？只不过我的手没那么长，你们得靠近一些。不用了，我们只是需要冷静一下。你等我理一理。可以肯定的是，这里绝不是我们熟悉的世界，因为路边的树木和会说话的纸动物都太不寻常了。
异世的勇者与其同伴，会为这个世界重新带来和平。预言的确是这么说的。哎呦，瞧我这快要坏掉的杏仁脑袋，居然因为勇者的到来，激动得忘了向你们介绍这个世界。难道我这页纸真退得差不多了吗？没事没事，你慢慢说。我们正想听听这到底是什么地方呢？让我想想啊，该从哪儿说起呀？我都把以前的事忘得差不多了。哦，对了，我记得流淌在森林纸浆中的故事是这么说的：很久很久以前，3位女神创造了这个名为西木兰卡的世界。司掌魔法与物质的创世女神赋予我们生命，草木山水因此得以成型。西木兰卡也因它而得以在诸多世界中存续。其后是司掌星辰与轨迹的预言女神，她使星空运转，使世界流动。她的雕像如今还矗立在星轨王城的顶端。最后是司掌一切故事与愿望的命运女神，她赐予了我们不灭的爱与炽热的恨，教会了我们死亡与希望为何物。听起来真了不起，是能干的神明呢。那是当然，每一位西木兰卡的新居民都会来森林感谢创世女神的铸造，去王城祈求预言女神的神谕，最终再去到世界尽头，向命运女神诉说自己的愿望。唉，直到不久前，啊，不久前发生了什么不好的事吗？对了，这和你需要等待的勇者有关吗？尽管老夫忘了不少事，但我绝对忘不了遮天的邪龙降临的那一天。它裹挟着不祥的黑雾从天而降，踏平了我们的家园。灵风王国那边还留有它巨大的脚印呢，没人伤亡已是万幸。好可怕！可怕的还不止这个。自那以后，森林中的墨色酒馆不知为何就关门了，这对森林里的居民来说，可谓灾难。啊，酒馆关门有那么严重吗？这要是发生在蒙德的话，我倒多少能够理解。创世女神在上，这可比森林发大水还可怕。打湿的纸能被晒干，倒下的树能被扶起，但墨色酒馆里提供的，乃是森林居民们赖以生存的魔水。什么水？维持我们生命的魔法药水，那是创世女神给予这座森林的恩赐。我们的身体会渐渐起皱，直至干裂，最终褪去颜色，忘记很多事，甚至忘了自己是谁。啊，那难道说新人长老你也……我的颜色也褪得差不多了。说实话，我只记得自己要在这里等待勇者，但已经忘了是谁让我在这里等。那得赶快抓紧时间呀！有什么我们能帮忙的吗？勇敢的小精灵和他的同伴，愿命运女神嘉奖你们的善良。莫非你们便是我所等待的勇者吗？你问我们，我们也不知道嘛。而且，真的会有勇者忘记自己是怎么到这儿来的吗？这就有些为难我这个杏仁脑袋了。预言可没提到过这样的情况。不如二位随我去赐福小屋一趟吧，那里居住着这座森林的仙子，她或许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办。森林仙子，哇，是会用魔法
法的那种吗？没错，他也是预言中随勇者一起踏上冒险的同伴。哦，听起来很可靠呢。那就麻烦新人长老你带路了。那边的草地看起来有些怪怪的。那就是曾经的墨色酒馆褪去颜色后的样子。就是这里了，请二位稍等，仙子大人现在应该在。旅行者派蒙，啊，这声音太好了！见到你们真是太好了。抱歉。原来森林仙子就是妮露嘛。还有，这身打扮是……谢谢你的夸奖。其实我还不太习惯。我只记得自己在大巴扎看书，好像不知怎么睡了过去，醒来时就已经是这个样子了。梦里似乎有人对我说：“你是赐福森林的仙子，去拯救这座森林吧。”原本以为这只是一个梦，却发现怎么也醒不过来，周围一个认识的人也没有。和我们的情况挺像的，我们也莫名其妙就来到了这个世界。抱歉，刚才见到你们时，有些太激动了。没事啦，能够理解。我们也在担心，要是回不去怎么办呢？碰到熟人总是好事。啊，真是命运女神保佑！二位原来是仙子大人的朋友。仙人长老，非常感谢你将他们带到了我这里。能拜托你通知一下其他人吗？我马上就去帮忙。没问题，当然没问题。我的坚果和花生壳哟，今天可真是个好日子。不愧是妮露，已经完全和森林的居民熟络起来了呢。我是1天前到的这里，听杏仁长老说了这个世界的情况。作为他们眼中的仙子，我总觉得该做些什么才对。难道说你要用什么森林的魔法去帮助他们修复酒馆吗？很遗憾，我不知道要怎么使用这个世界的魔法。虽然尝试过用神之眼的元素力，却似乎不起效果。从这座小屋里的藏书来看，这里曾是人们口中创世女神工作的地方。她将书页折成一个个小动物，再用魔法赐予它们生命，渐渐的就有了现在的赐福森林。那有没有哪本书里写的怎么用魔法呢？我都看过一遍了，但只找到一行说阿布拉卡达布拉，以及如我所说一般创造。这个世界由话语构成，谁都可能拥有神奇的法力。阿拉布什么？总之就是谁都能用魔法的意思。哇，好笼统的说法呀。从其他藏书也看得出，这是位有些不拘小节的女神呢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妮露，你刚才好像还说要去帮忙来着。森林的其他居民为了恢复酒馆的营业，似乎也在做着准备。我打算先去帮帮他们。好吧，看来只能从现在能做的事情入手了。说实话，我也有些紧张，仿佛被推上了一个完全不认识的舞台。但既然演出服都换上了，就试着在舞台上跳下去吧。这才是一名合格的舞者嘛。说不定跳着跳着，
就找到属于自己的魔法了呢？你们说对吧？嘿，你倒也挺乐观。那我们出发吧。仙子大人来了，还有2位看起来就很可靠的同伴。杏仁长老说的没错。各位好，昨天听说你们在这边搭建墨色酒馆用的管道，想来看看能不能帮上什么忙。哦，这点小事怎么用得着劳烦仙子大人呢？我们能搞定。真的吗？我怎么觉得这些管子摆的前不搭后，乱糟糟的？啊，这还不是要怪我那粗心的同伴？他向我打包票，说管道的对接交给他就行，结果我只是想把每一根管道都细细检查一遍，这可是要供魔水通过的重要结构，所以我才拆开了它们。但你却忘了怎么安回去。哎，真不知道你昨晚吃错了什么坚果。请2位不要争吵。我相信大家的初衷都是为了让酒馆尽快营业，让森林恢复正常。既然这样的话，就让我们搭把手吧。就是，来都来了，我们顺手就帮了吧，只要把管道接上就行了嘛。谢谢你们，要让魔水能够顺利通过管道，要是拼错的话，魔水就会堵在半路上。这可是个细心活，你可少说2句吧。
个世界也在回应我吗？成功了！你们可真厉害！嘿嘿，这样就能保证魔水顺利流到大家的酒杯里了吧？不过这魔水究竟是什么呀？我能尝一点点吗？就一点。我不是馋，只是好奇而已嘛。这，好吧，只是尝一滴的话，省着点儿，这可是整个森林为数不多留下来做实验的几杯了。我真不会尝那么多啦。嘿，你让我试试。呸！这什么味道？粘在舌头上了？这不就是普通的墨水吗？难道说，就像这里的传说所记载的那样，命运女神用墨水在纸张上写下故事，经由创世女神之手，这些故事得以有了生命。怪不得酒馆对这个森林来说这么重要。或许那些患上褪色症的居民，是因为体内的墨迹干涸褪去，才会忘了自己的故事。虽然跟不上各位的话题，但还请仙子大人不要露出这样的神情。现在管道也修好了，酒馆不久后一定就能开张。这你都听不懂？仙子大人讲的是女神们赐予我们生命的故事呀。嘿嘿，其实我还见过创世女神一面呢。咦，真的吗？你这家伙不是和我同岁吗？当年我们可是一起去命运女神的神像前许下愿望的。你别吹牛皮了。好吧，准确来说，是我爷爷见到过。他说自己有一天干完活，从小屋的窗外瞥到了创世女神赐予我们生命的样子。他将构成我们身躯的纸张捧在手上，对他说了些什么。随后，一只会蹦会跳的纸蛙就出生了。可真是神迹！别说的像是你亲眼见过一样。啊，就这样吗？我还以为女神的魔法会更加，噼里啪啦绚丽一点呢。哦，原来在诸位的世界中，新生命是更加噼里啪啦绚丽的降临的吗？我学到了。倒也不是，魔法并不需要多么绚丽。你瞧你吹的牛，都把仙子大人搞糊涂了。不是这样的，不如说你们给了我很多启发，谢谢你们。那是我们的荣幸。旅行者派蒙，我们抓紧时间去下一个地方吧。一点把戏。我会好好保存。西泉，你节奏又错了，再这么下去，就算墨色酒馆开张，我们乐队也开不了张呀。非常抱歉。那个，希望没有打扰到你们练习。这不就是我们刚才在路上遇到的纸蛙吗？哎，是仙子大人啊！看在荷叶和露珠的份上，西泉，你这可得好好刮俩嗓子。可是我……不用那么隆重啦。你们是在排练节目吗？没错，如您所见，我们合唱团专门在墨色酒馆中为客人献唱。虽然酒馆关门之后，我们失业了一阵子，但昨天听说森林仙子来了，我们又激动地聚集在了一起，想着终于能重新放声歌唱了。我能理解你们的心情，在大巴扎的时候，祖拜尔剧团的大家也这样忙碌过。大巴扎，那里也有人在荷叶上唱歌吗？而且是很大很大的一片荷叶哟。你是这个乐团的指挥家吧？总觉得你的脾气和祖拜尔先生有些像呢。
哦，那他一定和我一样满怀雄心，不负每一片荷叶上观众的期待。只不过现在，西泉先生，有什么我们可以帮你的吗？哦不，这都是我自己的问题。酒馆关门的这段时间里，我好像突然忘了怎么唱歌似的，老是跟不上大家的节奏，还经常跑调。明明你是我们乐队的王牌，唱的最好听的那一个。我知道，但，唉，这也是受褪色的影响吧。西泉先生，请你不必难过。我以前也忘记过重要的舞步，这种时候，大巴扎的同伴总会在我身边鼓励我。大家面带笑容，耐心地告诉我没关系，一遍遍重复演奏旋律，帮助我找到回忆。现在，也让我们来帮你吧。对啊，不就是唱歌嘛？旅行者的节奏感可强了，我们可以帮你打拍子。哎，我看是个好主意。你专心唱词，节奏交给仙子大人的同伴来负责。这真的可以吗？如此劳烦各位。西泉先生不用在意，我很期待墨色酒馆开张的时候，有你美妙的歌喉伴奏。好，谢谢你们。那我这就试试。漂亮，这节奏把握的真好。错了，节奏又错了。我好像找到一点感觉了。女神榜药，你待会儿可得记住现在的感觉啊，就这么唱。谢谢大家，多亏你们，我觉得自己的歌声又能像泉水一样清冽了。西泉先生恢复过来就好，我们也差不多去下一个地方帮忙了。期待你们合唱团的表演哦。还有最后一个地方需要去，我们走吧。我的好柑橘，你可别和我开玩笑，这酒馆马上就要开张了。长老，我真没开玩笑，这都怪昨晚太激动，睡落枕了不是？新人长老，我们来帮忙啦！哦，你们来的可真是时候。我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墨色酒馆的调酒师柑橘。柑橘小姐会在魔水中加入许多美味的水果，最终变为人们杯中的佳酿。墨色酒馆可绝对少不了它。新人长老，你就别抬举我。哎，我是脖子，你还好吗？抱歉，偏偏在这最关键的时候卡住了脖子。如果可以的话，能麻烦你们掰掰我尾巴，让我脖子活动活动吗？我自己掰不到，新人长老又太轻，尾巴和脖子，这有联系吗？当然有联系。就像天上的彩虹和雨一样有联系。总之，请让我到合适的高度取几颗果子，
再放到旁边的木桶里吧。好像不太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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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嘿，这个世界也在回应我们。这下脖子轻松了不少。没想到还真有联系。啊，谢谢你们，这样我就放心多了。墨色酒馆的饮品一定会和以前一样美味。嘿嘿，这边的问题解决了呢。在这里。好像忙都帮的差不多了，接下来就剩让墨色酒馆重新营业了吧？但我们还不知道怎么使用魔法，也不知道墨色酒馆为什么会关门。要不你试试那只胖胖数数的方法？是说他爷爷在小屋外看到的那个吗？创世女神到底是怎么赋予他们生命的呢？不管怎么样，先学着试试总是对的。既然这里的人都叫你森林仙子，那说不定你原本就会魔法呢。太萌的意思是，这个森林的舞台会配合我这位舞者的行动吗？简直就像童话一样。啊，是吗？可能我也受周围环境影响了吧，又是会动的折纸动物，又是魔法药水什么的。嘿，总觉得在这里什么都有可能发生。你说的对，总要试试才知道行不行。既然这样的话，是这么折的吧？我应该没记错。哇，你的手好巧！以前看到负责舞台道具的伙伴折过类似的东西，我觉得很有趣，就借休息时间学了学。这也是我平时驱散困意的好方法哦。怎么样？你有感觉到什么魔法的力量吗？没有。啊？怎么这样？难道我们漏了什么吗？说话吗？但那位森林的创世女神会在这种时候说什么呢？对啊，不如妮露就想想，作为森林仙子，想对这里的新居民说些什么吧。我赐予你森林的祝福，愿你成为森林的一员，愿你拥有帕蒂莎兰的名字，如她一般，于这个世界美丽的盛放。帕蒂莎兰，我的名字。天哪，居然真的成功了！我的坚果花生壳呀，没想到我这老杏仁还能见到如此神迹，这和传说中创世女神的魔法简直一模一样。花生壳，杏仁。你好呀，帕蒂莎兰，我叫妮露，是这个森林的仙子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森林的一员了哟。
你好，尼禄仙子。希望你能够在这里开心的长大。长大。这位森林的新成员，就先让老夫来照料吧。真怀念啊！森林多久没举办过迎新的庆典了？来，帕蒂莎兰，到杏仁爷爷这边。既然尼禄已经学会了魔法，那岂不是可以让墨色酒馆开张了？杏仁长老，能请您派几个人到酒馆的地下去看看吗？当然可以，但这是为什么呢？刚才用魔法的一瞬间，我在那里感受到了些不一样的东西。我觉得这关系到墨色酒馆关门的真正原因。好，没问题，小事一桩。帕蒂莎兰也要乖乖听杏仁爷爷的话，不要乱跑哟。帕蒂莎兰，听话，跑。哎，你这孩子，等等！该说不愧是尼禄折出来的嘛，真有活力呢。尼禄，你刚才是怎么办到的呀？这个嘛，我只是将自己对他的祝福用话语表达出来了而已。或许正如书中说的那样，语言本身就是魔法吧。啊，还真是童话的理解方式呢。这么说来，这座森林不是就叫赐福森林吗？哎，我总有种这魔法很适合尼禄的感觉呢。哦，在给予祝福的时候，我似乎感受到了这个森林内魔法的流动，花草树木中的魔法，大家体内流动的魔法。但墨色酒馆下面，总感觉有一块地方空落落的，什么都没有。仙子大人，我们回来了。好快！墨色酒馆下面还真有个老夫我没见过的东西，它看起来是透明的，敲起来也哐哐响。透明的东西。啊，我知道了。啊，怎么这就知道了？派蒙也用童话的理解方式想想看呢。没错，准确一点来说是空墨水瓶。派蒙，还记得你尝到的魔水的味道吗？哦，原来是这样。旅行者，派蒙，能请你们陪我去采点东西吗？我在小屋里读到过制作魔水的材料。当然可以，具体都要些什么？永远高挂的落日，在岸上游泳的鱼儿，还有只在夜晚显现的明月。啊，这都是什么奇怪的东西啊？你怎么反应这么快？童话不是脑筋急转弯啦？呀，哈，哈，呀呀，哼，嘿，嘿，啊！这样就齐了吧？接下来做什么？先回一趟赐福小屋吧。请稍等，我去房间里拿一个墨水瓶。真想不通，明明原材料都是好吃的东西，最后做出来的却是墨水味儿。这次叫我喝我都不喝了。久等啦，两位。我看看，书里是这么说的：先这样，然后是这样。啊，
完成了。哇，有魔法还真是方便呢。这个味道，正是我们需要的魔水。那么就拜托杏仁长老，把它放到地下那个透明的瓶子旁吧。接下来交给我就好。好，没问题，全都听从森林仙子的安排。真到了这个时候，还是会有些紧张呢。就像站到舞台中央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你身上。谢谢你们，有你们在身旁真好。说不定我也被命运女神赐福了呢。走吧，可不能让森林的大家久等了。森林啊，请倾听我的话语，接受我的祝福。愿这魔法的甘泉永不干涸，愿所有居住于此的生灵幸福满意。仙子好厉害！哇，好漂亮！暮色酒馆原来这么好看。和森林的景色十分相称呢，而且我也没想到它是用这种方式打开的，仿佛一本折纸书一样。想起来了，老夫我全都想起来了，是老夫我去到了星鬼王城的顶端，向预言女神求得了神谕，拯救这个世界的勇者将于预言之崖降临，勇者与其同伴会为这个世界重新带来和平。原来之前是忘了预言的前半段呀。这就是老夫我等在那里的原因。好得很，这杏仁脑袋还好得很呢。预言之崖，是说有个大大的壁画的那里吗？我们的确是在那边醒过来的，但我们什么也不记得，衣服也没变，真的是勇者吗？这能有错？你们和仙子大人一起，让赐福森林重新焕发了生机。对这片森林来说，你们一定是勇者呀！好吧，你们说是就是，反正我们也要继续前进，去寻找回去的办法。没错，助人为乐是我们的好习惯。果然，预言女神的神谕从不出错。我也与你们同行。有一位会用魔法的森林仙子，旅途也会轻松不少吧？勇者与魔法仙子，巨龙与冒险，嘿，还真是一篇童话故事的开篇呢。看来几位的下一站是大海对面的星鬼王城了呀。那里可是全西木兰卡最为繁荣的地方。等你们去到了王城顶端的星间庭园，
说不定可以向预言女神寻求你们想要的答案。麋鹿仙子要走了吗？还有其他人需要帮忙，但我不会走太远哦。有时间就会回来看看小帕蒂莎兰的，所以小帕蒂莎兰记得要做一个乖孩子，多帮帮新人爷爷的忙哟。明白了，帕蒂莎拉会等你回来的。真是懂事的好孩子。哦，差点忘了，如果几位要去星轨王城的话，需要乘坐海上列车。明早我先去车站，帮你们把那个蓝鬼站员叫醒。今天不如就先休息一下，欣赏欣赏赐福森林美丽的景色吧。好呀，好呀。忙活这么久，的确也有些累了呢。我正好想在墨色酒馆多坐坐呢。啊，是我听到有人点单了吗？对，要一杯泡泡橘味的魔水。不加魔水，谢谢。脖子问题才好，这下胳膊又要累坏了。不过，只要酒馆能重新热闹起来，那为大家做多少杯我都愿意。爆竹，你少喝2杯。我这是在为你高兴，为我们全森林高兴。你的声音都变了，再喝要变成哑炮了。